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喜欢花鸟虫鱼的老魏。今天呢，给这窝珍珠鸟翻窝了，因为这个母鸟呢，已经开始产蛋孵化了，已经产了3枚蛋了。但是呢，这些小鸟晚上还要回窝里去，所以呢，如果不给它们翻出来，会影响这个母鸟的孵化。现在也看不出来哪一个是老七了，它们都长得差不多一样大了。只是还没有换羽啊，还是黑嘴巴，身上的珍珠斑点也还没有长出来。大约应该再过20天左右的时间，它们会完成换羽，那个时候就和它们的爸爸妈妈一个样子了。让他们在这里适应那么1-2天的时间，看看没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就把他们带到小院里去。7个小家伙都非常的健康活泼，一般大，分不出大小来。这7只鸟宝宝应该没什么大问题了，现在他们都自己能吃东西了。昨天呢，这7只鸟宝宝给它翻窝翻笼之后，还在楼上养了1天，发现没有什么问题没什么问题，我就把它们带小院里来了，给放到这个大笼里去，放到这个大笼里，让它跟这些在一起我们现在就给它放进去。现在它们都已经放进这个大笼里面去了，在这里比较暖和一些比较暖和，而且呢，条件比较好，可以洗澡，可以吃菜，而且活动的空间也比较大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老魏的朋友请加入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